也是感情纠纷，台中清水一名31岁阮姓男子原本和女友同居，但是因为工作回到老家住一段时间没有回去，女友酒后就撂人来砸男友的车，还踹破了驾驶座玻璃，整辆车被砸毁，过程也被其他的住户拍了下来。一男一女朝着大楼高声呼喊，快点给我下来，接着下一秒再一个人冲了过去，从男子手上接手棒球，二话不说开始砸车。报警！男子手劲凶狠，这边砸完换边砸，旁边女子也气不过，当街使出天残脚，这一脚踹破驾驶座玻璃，目击民众看到吓坏，不断向旁边有人说：“快点报警！”算一算砸车的这一伙，一共5个人，负责砸车的一路从车头砸到车尾，车窗挡风玻璃还有车灯车身钣金，能砸的一个都不放过，过程长达1分钟以上，其他人则是到处叫嚣骂脏话，最后分坐2台车扬长而去。是怎样？哦，我第一次看到，哎，好扯哦！2部车嘛，3个女的，2个男的嘛。打了多久？10几分钟吧。砸车事件发生在17号晚上9点多，台中清水建国路的一处大楼社区前，过程全被住户拍下PO网，警方获报追查，原来是同居男女的感情纠纷。阮男因工作居住于清水老家，多日未返家，引起同居女友廖女不满，饮酒后与林姓友人等5人持棍棒砸损阮男停放之自小客。31岁的阮姓男子想都没想到，同居人竟会在酒后变成野蛮女友，还闹人来砸车。尽管他暂不提告，但当街砸车行径嚣张，警方不纵容暴力，已调阅监视器，要这5个人到案说清楚、讲明白。记者张世杰台中采访报道。